大家好，今天偶然看到参考消息报道，5月19日说每10名美国人就有约4人偶尔会面临经济学者所说的物质拮据，也就是说难以支付食物与居住开销。即使是中产阶级家庭，也常有经济困难，无法支付账单。我们现在来了解一下详细的情况。美国这么牛的社会，怎么也会出现这种情况？报道称，美国失业率半世纪新低，美股也持续了10年牛市，但对许多美国人而言，收入并未跟上住房和社会保险的节奏，也就是他们的上涨成本很高，造成了财务焦虑。该研究指出，目前经济良好，但拮据的情况却减缓有限，显示出当局需要进一步制定政策，提高并稳定收入，以抵消必要的开支成本，保护家庭免受负面金融冲击。该研究调查了7500名成人，了解他们的支付住房、水电、食物与保健方面是否面临困难。研究发现，中产阶级家庭也有账单问题。对于收入超过联邦贫困线，他们的贫困线是一家4口$50,000以下，就是贫困线。对于收入超过联邦贫困线2倍以上的家庭，每3户几乎就有1户表示收支难以平衡，尤其是医疗和食物开销。我的天，他们的收入要多高啊？支出要有多少多啊？研究发现，低收入家庭为拮据，约60%受访者表示快付不出账单，53%的人逾半数收入用来支付住房费用。类似的内容，我们曾在1971年的《人民日报》上看到一下。我们现在全部引用一下1971年的《人民日报》，100%真实还原。45年前的文字记录也说美帝怎么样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感受一下那个时候国人所能看见的美国。1971年1月26日，人民日报写了这么几篇文章，我给大家读一下标题：美国人民奋起反对尼克松政府反动统治。另外一篇文章的标题是：社会危机是美帝加速走向崩溃的征兆。第3篇文章的标题是：美国社会危机日益严重。再看下面，美国社会犯罪泛滥成灾，美刊承认受害者主要是穷人和青年。1971年3月1号的文章，警告美帝不要忘记在朝鲜的惨败的教训。1971年3月11号的文章，还是记录美帝，标题是美帝的衰落是无可挽救的。外强中干，虚弱不堪，挖肉补仓，尼克松政府债台越筑越高。1971年10月1号，标题就是我国国民经济形势一片大好。目前中美贸易战的情况之下，美国的日子也不好过，而我们国家的国民经济也是形势一片大好。历史是会重复吗？谢谢大家，再见。